接下来一台兰博基尼小牛，测速反应开到80迈的时候，底盘嗡嗡响，越快越响，伴随着踩刹车前车抖动。然后呢，今天我要诊断一下，让大家看一下这台小牛底盘为什么会嗡嗡响。这台车的故障现象是开到80迈的时候，底盘嗡嗡嗡嗡嗡响。如果是速度越快，声音越大，不间断。然后呢，伴随着到80迈左右的时候呢，轻踩刹车，整个方向盘一跳一跳的，座椅呢也是震得不得了，整个车头都是震的，相当不稳，开起来相当不舒服，非常危险。它还有一个致命的问题，就是比方说到红绿灯的时候呢，踩着刹车，这个车会一快一慢，一快一慢的，非常的恶心。刹车抖动，我们已经检查到问题的根源了。我们用这个千分者专用工具架上这个盘，看到没有？现在是对的60，我们转一圈，哎，这个时候盘都一松一紧了，看到没有？刚好到50，形变11个丝，看到没有？怪不得你刹车抖动啊！转这个盘的时候呢，这个盘一松一紧，就是这个盘的话呢，一摆一摆的，看到没有？所以像这种情况的话呢，基本上这个盘就是要换掉了。如果是光碟的话，基本上没什么用，因为这个盘的设计是浮动盘，看到没有？最后这个盘只能光荣退役。如果是没有人告诉你的话，你根本不知道这个刹车盘是跟奥迪 RS3 的盘是一模一样的。然后呢，你如果是用的小牛的车架号去买这个刹车盘，那么价格肯定贵个1-2倍。然后开到80迈以上，底盘嗡嗡响，越快越响的问题也找到了，那就是这个轮心轴承。我来转给你们听一下，这么慢的速度都沙沙响，听到没有？所以呢，现在2个问题都找到了，一个是刹车盘，一个是轮心轴承，这2个只需要把它更换完，看异响还在不在。如果不在，麻烦大家点点赞。试完车抖动已经消失，踩刹车的这个震动也已经消失。你们家的车是不是也有同样的问题？研究一下。